有没有人告诉你，我很想你？恋爱在流星，你还要静静，就连月亮都被叫醒。流星去哪儿？我去洗个澡，出了一身汗，我着你睡，怕你不舒服。流氓。 叫自己老公的话。行吧，你高兴就好。哎，陆尘，怎么了？开着门呗。让心跳 关玻璃门干嘛呀？不关水都流出来了。一会儿擦呗。不关你也看不到，有水货。谁要看你啊？这样说话方便清楚。

你赶快回床上去，小心着凉。我裹着毯子呢。现在能回家了。嗯。啊啊、<laughs> 没关系，一会见。 今天回去没有看见鲛人，这个不算。啦啦啦。